你认为的小居是这样的。实际上是。我开始看演唱会了。手在空中滑一下。完了，我觉得我一睁眼就会往正中间看。斗鸡眼啊，是不是？一不做二不休。含笑。好看，我操！脏话说出来干嘛？来，再来，来，更写一点的。可以。辛苦啦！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谢谢！在这里祝我的粉丝们万事大吉，大吉大利。在我的眼里，你们就像是漫天星辰。一定要坚强，加油！奥利给！你别笑！